离婚7年无儿无女，前妻突然让我送儿子上大学，赶到高铁站我当场愣住。7年足够一个城市翻新几条主干道，足够一部手机更新换代好几个型号，也足够一个人把另一段人生彻底掩埋，盖上厚土，假装从未开垦。周易的生活就在这7年里被他自己规整成了一种近乎苛刻的简单。城西一套60平米的老旧两居室，一个人住显得有点空旷。客厅的沙发永远只有一个靠枕有凹陷的痕迹，厨房的调料瓶永远只有盐、酱油和一瓶老干妈，衣柜里清一色的深色衬衫和长裤，浴室镜子前只有一支剃须膏和一把剃须刀。他在一家中型物流公司做调度主管，每天工作10小时，周末偶尔加班，剩下的时间用来对付1日3餐、打扫房间，以及对着电视里永远播不完的抗战剧发呆。没有宠物，没有特别亲近的朋友，更别提新的感情。日子像一条平稳却无声的河，流淌过去，连水花都吝啬溅起。7年前他不是这样的，那时他29岁，意气风发，和几个朋友合伙开了一家小小的科技公司，梦想着成为下一个风口上的猪。妻子林薇比他小2岁，是公司的财务，也是他大学时就追到手的学妹。他们租住在公司附近一个 lot 公寓里，墙上贴满了旅行拍的照片和公司未来的宏伟蓝图。林薇爱笑，眼睛弯弯的像月牙，总能把那个简陋的出租屋收拾得温馨妥帖。他们计划着等公司走上正轨，赚了钱就买房，然后要一个孩子，最好是女儿，像林薇一样漂亮。然而风口的猪没荡成，却先被浪拍死在沙滩上。一次关键的技术投资失误，加上合伙人卷款跑路，公司一夜之间破产，还背上了近100万的债务。催债的电话日夜不停，法院的传票像雪片一样飞来。周易把自己关在房间里3天3夜，胡子拉碴，眼窝深陷。他看着同样憔悴却还在强打精神安慰他的林薇，心里像被钝刀子割。他记得林薇跟着他时，父母并不十分赞成，是他自己坚持，说看中了他的踏实和潜力。可现在潜力变成了深不见底的债务黑洞，踏实变成了朝不保夕的惶恐。他不能拖累他。这个念头一旦升起，就像藤蔓一样疯狂缠绕住他所有的理智。他提出了离婚，理由是现成的，感情淡了，压力太大，不想过了。林薇起初不信，哭着问他是不是有了别人，是不是不爱他了。周易狠下心，用最难听的话击碎他的幻想，甚至编造了一些莫须有的矛盾，把自己塑造成一个无情无义，只想摆脱负担的混蛋。他记得林薇最后看他的眼神，从震惊、哀求到绝望，冰冷像一盏灯，在他面前一寸寸熄灭。他收拾东西离开的那天是个阴天，他没有哭，只是背影挺得笔直，拖着行李箱，头也不回地消失在楼道拐角。门关上的那一刻，周易像个被抽走所有骨头的泥人，瘫软在地，嚎啕大哭，拳头一下下砸在冰冷的地板上，直到血肉模糊。那之后，他切断了和过去几乎所有的联系，卖掉了所剩无几的个人物品，搬到了现在这个偏僻的老小区，换了手机号，注销了社交媒体账号，像个苦行僧一样，把自己扔进了还债的炼狱里。送过外卖，干过搬运，最后进了现在这家物流公司，从最底层的分拣员做起。他不再想林薇，不敢想。他告诉自己，他应该早已开始了新的生活，嫁了一个靠谱的男人，生了可爱的孩子，过着平静幸福的日子。而他不配打扰，也不配知道。7年时间，他还清了所有债务，有了一点微薄的积蓄，生活也稳定下来。只是心好像在那场大哭之后就彻底荒芜了，再也长不出新的东西。父母在老家，偶尔电话催他再找一个，他总是敷衍过去。林薇成了他记忆深处一个被刻意封存的影子，偶尔午夜梦回，心口会传来一阵尖锐的疼，但天亮之后一切照旧。
直到上个星期六的下午，周易刚结束一周的加班，在家煮了一碗清汤挂面，正准备就着老干妈对付一顿。手机响了，是个陌生的本地号码。他皱了皱眉，接起来。喂。电话那头没有立刻出声，只有轻微的电流声和似乎有些压抑的呼吸声。哪位？周易又问了一句。周易，是我。一个女声响起，有些低，有些哑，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颤抖。周易的手猛地一抖，筷子掉在桌上，发出清脆的响声。这个声音，哪怕隔了7年，哪怕只说了3个字，他也瞬间认了出来。是林薇。心脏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攥紧，骤然停止了跳动，然后又开始疯狂擂鼓，撞得他耳膜嗡嗡作响。血液一下子冲上头顶，又迅速退去，留下冰凉的指尖和一片空白的脑海。林薇。他的声音干涩的不像自己的。电话那头应了一声，又是一阵沉默，只能听到他似乎吸了吸鼻子。无数个问题瞬间涌到周易嘴边。你怎么有我的号码？你这7年过得怎么样？你找我什么事？最终他只艰涩地问出一句，你还好吗？还好。林薇的声音依旧很低，带着一种极力克制的情绪。周易，我有件事想求你帮忙。求，这个字像一根针，轻轻扎了他一下。印象中的林薇很少用这个字眼。你说。他听到自己说。我儿子小雨，他考上了外地的大学，下周3上午的高铁。他想让你送送他。林薇的声音哽咽了一下，带着浓浓的鼻音。他说这是他上大学前唯一的心愿。儿子小雨。周易的脑子嗡的一声彻底宕机了。他握着手机，僵在原地，像一尊被瞬间风化的石像。窗外初夏的风吹进来，带着楼下烧烤摊的烟火气，却驱不散他浑身的冰冷。你说什么？他几乎是从牙缝里挤出这几个字。儿子，我们当初明明没有孩子。林薇，你哪来的儿子？离婚前他们确实没有孩子，这是事实，也是他当年决绝离开时为数不多的不那么沉重的负担之一。他以为他们之间干干净净，除了债务和伤害，再无其他纠葛。见面我再跟你解释，好吗？林薇的恳求透过电波传来，脆弱的仿佛一触即碎。周易，算我求你了，就送他，送到高铁站，看着他进站就行。孩子真的很想见你一面，地址和时间我发你短信。不等周易再问，电话就被挂断了。忙音嘟嘟地响着，周易却半晌没有动作，直到手机屏幕按下去。又过了一会儿，一条短信跳了进来，是高铁站的地址、车次和见面时间，下周3上午9点，北进站口。那一晚，周易彻夜未眠。7年筑起的新房，被这个突如其来的电话砸开了一道巨大的裂缝。儿子，林薇和别人生的儿子，为什么让他送？那孩子为什么想见他？林薇那哽咽的语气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无数猜测在脑海中翻滚，每一种都让他心乱如麻，坐立不安。他想打电话回去问个清楚，又怕听到更难以承受的答案。想去，心里堵得慌；不去，林薇那恳求的声音和他自己那点该死的好奇与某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期待又折磨着他。最终他还是决定去，就算是为了给过去一个彻底的了断，或者仅仅是为了看看林薇现在过得怎么样。接下来的几天，周易魂不守舍，工作上差点出了大错，被领导训了一顿。他照镜子，发现自己眼袋深重，胡子拉碴，竟比平时更加憔悴。鬼使神差的，他去理了发，刮干净胡子，翻箱倒柜找出那件只有年会才穿的还算笔挺的浅灰色衬衫。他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这么做，仿佛要去见的不是一个可能带来更多困扰的前妻和他儿子，而是一个重要的什么人。
周三早上，他提前1个多小时就到了高铁站。北进站口人来人往，喧嚣鼎沸。他站在一根巨大的承重柱旁，目光在人群中急切地搜寻，心跳得很快，手心沁出了汗。然后他看到了他，在检票口旁边的指示牌下，林薇站在那里。她穿着一件素雅的浅蓝色碎花连衣裙，样式简单，裙摆到小腿。7年不见，她瘦了很多，以前圆润的脸颊现在有了清晰的轮廓，显得下颌线有些锋利。长发挽成了一个低低的发髻，露出光洁的额头和颈项，发色不如记忆中那般黑亮，在站内明亮的灯光下，能看到几丝不甚明显的灰白。眼角添了细纹，不深却清晰可见。他微微侧着头，正低声对身边的一个少年说着什么，眼神温柔，却掩盖不住深处的疲惫和一丝紧张。周易的目光不由自主地移向他身边的少年。那是个高高瘦瘦的男孩，看起来18、19岁的年纪，穿着干净的白色 T 恤和牛仔裤，背着一个黑色的双肩包，手里紧紧攥着一个透明的文件袋，里面能看到红色的录取通知书一角。他微微低着头，似乎在听母亲说话，侧脸的线条清晰，带着少年人特有的清俊。周易的呼吸平住了，他慢慢走过去，脚步有些虚浮。越靠近，那男孩的眉眼在他视线里就越清晰，似乎是察觉到了他的靠近，林薇抬起头看到了他。他的眼神复杂地闪烁了一下，有慌乱，有愧疚，有希冀，还有一种如释重负的悲哀。他轻轻拉了拉身边的男孩，男孩也抬起头望向周易。就在四目相对的瞬间，周易如遭雷击，全身的血液仿佛在那一刻冲上头顶，又在下一秒冻结成冰。他死死地盯着那张年轻的脸，心脏像是被一只巨手狠狠攥住，疼得他几乎无法呼吸。眼睛，那双眼睛，形状，眼神，甚至微微下垂的眼角，和他自己，和他年轻时的照片几乎一模一样。还有那挺直的鼻梁，那薄薄的嘴唇，甚至嘴角微微牵起时那隐约浮现的极其浅淡的梨涡。这不是像，这几乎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年轻了20多年的他自己。时间，声音，周围熙攘的人群在这一刻全都褪去，消失。周易的世界里只剩下那张熟悉又陌生的脸和林薇苍白的面容。他的大脑一片空白，耳边嗡嗡作响，只能听到自己血液奔流和心脏疯狂跳动的声音。周易，林薇的声音把他从巨大的震撼中拉回一丝神智。他眼圈已经红了，声音颤抖得厉害。他拉着男孩的手往前轻轻带了一步，小雨，这就是妈妈跟你提过的周叔叔，快叫叔叔。男孩小雨有些怯生生的，又带着难以掩饰的好奇和期待，看着眼前这个神情震惊、死死盯着自己的男人，清脆地喊了一声：“周叔叔好。”这一声叔叔像一把钥匙，咔嗒一声打开了周易记忆深处和理智边缘的某道闸门。7年来的孤寂，还债时的艰辛，午夜梦回的心痛，对林薇愧疚的折磨，以及7年前离婚时林薇那异常激烈的反应。他反复追问是不是不爱了。他离开前那段日子偶尔的呕吐和食欲不振，当时他只以为是压力太大。所有的碎片在这一刻被眼前这张酷似自己的年轻面孔串联成一个清晰的残酷又荒谬的让他无法置信的真相。周易的嘴唇哆嗦着，目光从小雨脸上移开，死死盯住林薇，眼里有震惊，有质问，有巨大的疼痛，还有一丝连他自己都不敢深想的微弱的希冀。林薇，他今年多大？林薇的眼泪终于夺眶而出，顺着脸颊滑落。他看着周易，眼神里有深深的愧疚，有着7年来独自承受一切的风霜，也有终于说出口的释然。他没有直接回答年龄，而是哽咽着，声音破碎却清晰地说：“当年你提离婚，搬走所有东西之后，我才发现的。我去了医院，医生说快2个月了，快2个月了。”
周易踉跄了一下，下意识扶住了旁边的栏杆才站稳。快2个月了，那是在他们离婚之前，是在他狠心说出那些伤人的话把他推开之前。他当时就知道了，或者至少有所察觉。可他为什么不说？为什么？我那时候恨你也怕。林薇抹着眼泪，断断续续地说，仿佛知道他想问什么。恨你那么绝情，说走就走，把所有烂摊子丢给我，也怕自己养不活这个孩子，怕跟着你，连孩子都要受苦。我想过不要他，可我去医院，躺在那里，怎么也下不了决心。后来他一天天在我肚子里动，生下来那么小，那么软，看着他眉眼越长越像你，他泣不成声，再也说不下去。小雨在一旁看着哭泣的母亲，又看看浑身僵硬、脸色惨白的周易，似乎明白了什么，又似乎更加困惑。他清澈的眼睛里也蒙上了一层水汽。他轻轻拉住林薇的手，低声说，妈，你别哭。然后他抬起头，再次看向周易，眼神里没有了最初的怯生，多了几分勇敢和渴望。妈妈跟我说，小雨的声音不大，却字字敲在周易心上。我爸爸是个很勇敢、很负责任的人，他以前遇到很大的困难，是为了不连累我们才离开的。妈妈说，爸爸一直在用自己的方式爱我们。我一直想知道爸爸是什么样子。我考上大学了，是我自己考上的，没靠别人。我最想让你送我去学校，我想让你看看我长大了，没给你丢脸。周易的视线早已被汹涌而出的泪水彻底模糊，他看不清小雨的脸，看不清林薇哭泣的样子，也看不清周围的一切。他只能听到那孩子的声音，听到他叫爸爸，听到他说没给你丢脸。7年，他错过了7年，错过了这个孩子从孕育到出生的所有忐忑与喜悦，错过了他牙牙学语、蹒跚学步的每一个瞬间，错过了他第一次背起书包走进校园，错过了他成长中所有的烦恼与快乐。他自以为是的牺牲和不拖累，换来的是林薇7年的独自艰辛，是一个孩子7年的父爱缺失，是他们3个人各自长达7年的被命运玩笑般割裂的人生。巨大的愧疚、心痛、悔恨，还有那迟来了7年却在此刻排山倒海般涌来的对一个陌生有血脉相连的孩子的爱，几乎要将他淹没击碎。他蹲下身，不是因为腿软，而是想要平视这个孩子，这个突然出现在他生命里，将他过往7年全部一一颠覆的儿子。他伸出手，颤抖着想要摸摸小雨的头，又在半空中停住，生怕这是一个太过脆弱易碎的梦。他看着小雨和自己如出一辙的眼睛，泪水滚滚而下，喉咙哽咽地发不出完整的声音，只能反复地沙哑地重复，对不起，对不起，孩子，爸爸对不起你，对不起你妈妈。小雨的眼泪也掉了下来，但他却向前一步，伸出手，轻轻握住了周易停在半空微微颤抖的手。少年的手掌温热，带着青春的力量和一种小心翼翼的亲近。爸，他试着叫了一声，带着生疏却无比认真。这一声爸像一道暖流，瞬间融化了周易心中最后一块冰封的角落。他再也忍不住，一把将小雨搂进怀里，紧紧地抱住。少年的肩膀还有些单薄，却挺得笔直。周易把脸埋在小雨的肩膀上，像个孩子一样失声痛哭。7年来的所有坚强，所有伪装，所有孤寂，在这一刻土崩瓦解。林薇在一旁看着相拥而泣的父子俩，泪水流得更凶，脸上却露出了7年来第一个真正如释重负的，带着心酸却也有暖意的笑容。高铁站广播里开始播报小雨那趟列车的检票通知，声音惊醒了沉浸在巨大情绪波动中的3人。周易松开小雨，用袖子胡乱抹了把脸，深吸了几口气，努力平复情绪。他站起身，看向林薇，眼神里是深深的歉疚和感激，千言万语，此刻却不知从何说起。林薇读懂了他的眼神，轻轻摇了摇头，意思是都过去了。他弯腰，
帮小雨整理了一下背包袋子，轻声叮嘱路上小心，到了给妈妈打电话。周易伸出手，自然而然地接过了小雨手里的行李箱拉杆，那动作生疏了7年，此刻做来却仿佛练习过千百遍。走，他看着小雨，声音还有些沙哑，却无比坚定，带着一种失而复得的珍重。爸爸送你去大学。他拉着行李箱，小雨背好背包，并肩向检票口走去。走了几步，周易回过头，看向依旧站在原地目送着他们的林薇。阳光从巨大的玻璃幕墙照射进来，给他周身镀上了一层淡淡的金边。7年光阴改变了容颜，沉淀了风霜，但有些东西似乎从未真正离开。未来会怎样？该如何弥补这7年的空白？他和林薇之间又该如何面对？这些问题此刻还没有答案，但周易知道，从今天起，他的人生不再是孤身一人。那条荒芜了7年的河，终于迎来了新的支流，开始重新奔腾，流向一个他从未敢奢望过的充满可能的远方。而这一切的开始，只是因为一个迟到了7年的电话和一张酷似他自己的年轻的脸。命运有时残酷，有时又仁慈的让人想哭。他夺走你一些东西，或许只是为了在未来的某一天，以一种你意想不到的方式加倍地还给你。前提是你未曾真正放弃对爱、对责任、对重新开始的那一点点勇气。